海湾天王周杰伦在自己的社交网上传了一段自己做饭的视频，只见他在大铁板上面煎蔬菜，还很潇洒地撒了一大堆类似于乳酪粉的东西调味，最后再把烤面包卷起来，然后上碟，光是看上去就觉得很美味。期间见到有位大厨上镜，大家还低头交流了几句，不知道究竟是谁能够幸运地吃到周杰伦亲自操刀的晚餐呢？其实不是太太昆凌，而是另有其人，他就是台湾艺人柯有伦。只见周董上传了他俩的合照，并留言说，今天我的客人觉得我做的菜没话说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